晒黄磊多多写福字年味浓，春节传统超赞。13日晚，孙俪晒出黄磊和多多手写祝福的照片，并写道：写福字儿。照片中，多多和爸爸一起手持毛笔，在红纸上写下新年祝福和传统的福字，字体娟秀，年味十足。黄磊和多多写福字，父女俩调皮合照。黄磊妻子晒黄磊和女儿写福字。黄磊妻子晒黄磊和女儿写福字。黄磊和多多写的祝福吉祥话。黄磊和多多写的祝福吉祥话。